这鲜香下饭的外婆菜炒豆角呢，特别适合没有胃口的夏天，而且呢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只要你会烧开水啊，都能学得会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洗干净的豆角啊，给它切成小丁，全部切好以后啊，给它装盘备用。锅中水烧开了，我们放一勺的盐，少许的食用油，这样煮出来的豆角啊，保持翠绿不变色，而且呢还能提前入个底味。这里呢，我们切记啊，煮这个豆角啦，我们一定要煮个2-3分钟。煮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给捞出来，控干水分。热锅冷油，放2毛钱的五花肉丁，把五花肉的油脂呢给它煸炒出来，这样吃起来啊才会更香。再放点拍蒜、小米辣，给它炒出香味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倒入搓好水的豆角，再倒入1包外婆菜。这个外婆菜呢，它是调好味道的，平时啊我们用来炒饭啊、炒菜啊都非常的好吃。重点呢还是干净无沙。这外婆菜的里面啊都是萝卜干啊、芥菜啊、血里红啊，真是颗颗脆嫩。这一小袋呢就能够我们炒一大盘。调味呢，我们就放少许的生抽，开大火呢给它翻炒个2-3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这样做的外婆菜炒豆角啊，真的特别的下饭。学会了这道菜啊，米饭啊都能吃好几碗。